这个大虾呢？黑虎虾，看一下。
超大的辣蟹块，你觉得一口放不下呀？我的妈，这个半个米饭简直太爽了，每一块儿超大，大虾，哎呦，好大呀！
虾头和虾尾。泡了一只，红魔虾，哇，这个虾线抽的太治愈了。带附子的，
给你们看看这个红魔虾的虾味到底有多大。好大一块，我就不揪出来，看着好恶心。大虾卷儿。